这肉还没下呢，这火锅底料都给我喝没了。你看你肉还好喝，没有科技，全是狠活的番茄火锅，只要你馋了，30秒教会你。买到的西红柿，开个天窗，开水一烫，掀起了你的盖头来。4个番茄分成2份，一份切出大颗粒，另外一颗呢切成大厚片的番茄，大颗粒的放到打碎机里边，加把蒜蓉，小陀螺转起来，酸酸爽爽的番茄原汁。炒锅上火，冻至黄油在锅里边融化，香料只需要香叶2片，洋葱、芹菜，煸炒出芹菜洋葱的香，千万记住不要炒焦，番茄原汁碎煎熬，再放上整片的番茄，加一点点的盐，大火熬番茄果泥，从生到熟调味阶段，生抽酱油，酸酸甜甜才是真，开水冲到锅里熬煮2分钟，倒出来番茄颗粒和蔬菜碾压成泥，再加上热水，几片大粒的番茄，喜欢吃的任何食材高里头。